感情真侪档拢是全国十大死因的头名。国家卫生研究院甲清华大学开发一款新药啊，未来有机会互已经产生抗药性的3阴性鳞癌的患者有新药啊通用。3阴性鳞癌，互看作是鳞癌内底上介恶治疗的，因为无法度接受目前标靶治疗，敢若会当靠传统化疗的药啊，亲像紫杉醇等等。不过，也是会有40%以上的患者会患苦，嘛因为后续产生侪侪抗药性，致使患者会面临无药通医的情形。国卫院甲清华大学做伙开发驱动2倍 Keep2C 标靶的新药啊，互患者有一个新的希望。被紫杉醇破坏的维管，因为 Keep2C 过量表达，它就被校正回归，所以细胞就是即使有紫杉醇存在之下，它还是可以正常的分裂。所以本来在正常细胞是一个好的分子的纠察队长，在肿瘤细胞而言，反而我们不希望它工作得太好。王慧珍教授表示 ，Keep2C 在细胞分裂当中扮演纠察队的角色，是会当克服化疗抗药性关键的因子，会当加强化疗药的效果。未来唔会当用来治疗3阴性鳞癌，会当扩大到卵巢癌、子宫内膜癌、甲子宫头癌。目前正在做临床进行的试验。进到临床试验的话，如果到真正能够上手啊，一般大概差不多要在5年的时间了。大概我想应该差不多1年的时间，再补齐这个 GLP 的实验室，GLP 的实验，我们大概就可以顺利来进入临床实验。学者表示，3阴性鳞癌发生的年岁有愈来愈少年的趋势，化疗了后患苦的几率嘛大，患者对化疗药嘛愈来愈有抗药性，真需要有针对抗药性的标靶新药啊。这项技术已经有申请台湾甲美国的发明专利，希望会当予已经做过标准治疗，所以一直患苦的患者会当有一个新的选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